看还是先来吃饭好了。但是现在又起风了，吸虫抓几只之后它又起风了，起风我肯定也不好钓。现在大概11点多，先吃饭了，先烤个鹌鹑来吃吃，反正等到风小再来钓。有个钓友他都在收了，我都还没开始钓，人家已经收了，就知道应该今天应该也是不好搞。来串鹌鹑，我忘记上次怎么串了，好像是这样而已吧，这样子应该是这样子吧，我忘记上次有一个规律哦，串过之后啊，不是，要穿4次。好像是这样，这样它才会张开吧。太欠亏啊，不伊会揪起来，你烘烧伊会揪起来，这样子串。上次记得应该是这样子串的，没错。准备烤一下吧，要包起来。收起来，差不多了，就这样，整个串烧太久没烤了。上次烤的时候是那个秋天的时候，这样封起来这样才对。哇，吱吱叫。翻一下。这样烤起来应该，今天这样烤起来应该会蛮漂亮。先把它，先把它放凉，等一下把它拆开，再烘烘恰恰的后啊，开看看，哦，差不多，这样应该刚刚好。哎呦，好像还差一点呢。不知道有没有熟，应该是有熟了，再稍微烤一下就好了，让它稍微上色，这样就可以。不错，这个火慢慢来烤，刚刚好。是临时腌的，早上临时腌的，所以补强一下酱汁，应该还没有入味。马上腌的，马上出门的。好了。不烤了。我觉得天气好像，哦，你看这串，这风啊草，风变啊草啊，然后山上又黑了，哦，不烤了，赶快吃，等一下说不定连鱼都没得钓了，风那么大，要变天都没得钓了，吃开吃啊，要变天了，赶快吃一吃。人生就是吃吃吃，这个还来不及烤漂亮就变天了。这个雨啊，不是雨啊，本来预报今天就是会变天的，但是这早上又变成40%，然后风又没有很大，所以我就跑出来了。结果呢，都好天气哦，来到西边就风变这么大，这是要怎钓鱼？哦，鹌鹑小鸡腿，这鹌鹑的鸡腿肉最好吃了，脆脆的 QQ 的，我都不客气啊。像鸭肉一样，真有入味哦。这烧鸡肉，我今天鹌鹑
大概还有快100只哦，吃了好久。嗯，其实是很好吃啊，只不过哦，你这把轮吃不了多少，你知道，小小只哦，那西边烤哦，我上次烤过哦，四只啊，你要吃完还不容易，你知道，还一点点肉，你没细嚼就被。一个中午你要吃完还不大容易啊，要吃二寸的，然后肉润，那不润了，肉润，然后你看小小吃，其实它肉真的还蛮多的。我第一天嘞，烤一个肉，三上三下全变黑了，整个天都黑了。那你嘛是要安怎？真正是要烤肉吃来正气啊款。风又超级大，然后刚刚有一个人在叫人走光了，风一吹风他就走了。因为我都还没开始钓，这个风啊，实在是风这么大，等一下怎么钓鱼啊？生活是很方便的，钓鱼就麻烦了。串牛小排，这个被我结冰的时候被我摔断了，这样怎么办？这个也断了，被我摔到裂开了。串一串，这牛小排都被我串到分尸了。串个拢瘪瘪开啊！串一串，直接下，稍微烤一下就好了。大了，还不错啊。虽然火大，可是串的也丑，可是刚才烤起来还不错。担心这个风，等一下怎么钓鱼？快熟了，快熟了。好了，直接叫了。看起来不错，开吃了，撒点胡椒盐，风太大，挂卡，风群烤。刚好12点，耶！人生就是这样子。今天牛小排烤得不错，应该7-8分熟吧。8分熟左右，好油哦！先等到10点才出发，因为早上还阴天呢。本来报好天气，结果早上阴天，我本来不想来了，结果10点又出太阳，我又来了。现在刚好12点了，那我12点开始吃午餐，一整天都没吃。今天老鹰很多，从来到现在，老鹰一直叫，啾啾叫，有没有听到？老鹰。一定都是老鹰。这里啊，我都不建议大家来啊，因为水库会放水啊。所以哦，每次我都要讲一次，我怕，因为现在还没夏天，你知道，如果夏天的话，真的很危险。中午过后，水也涨起来哈，发生意外是还不至于，但是你走不回去了，你只能在这边过夜。啊，不然爱打电话消防队叫人来给你救，不然水太大你抓不回去啊。今年春天好像怎么讲，好像比较晚来啊，等了好久，鱼都还没开始翻呢，这边都还没开始翻。这里真正夏天的话，鱼可以翻到脚边。先吃饭好了。
刚刚，哎呀，刚刚钓了一下，好像不会咬哎。鱼跑来跑去，但是不会咬。被嘎了就麻烦了呀，跟上次的都不一样。上次一丢下去就吃了，今天就不咬了。看看下午会不会比较好，如果没有比较好的话，吃饱就换位置，不要浪费时间在这里。五秒，一下就黑起来了，才刚开始生活而已，一下就黑起来了。刚发现这边有很多木头啊，这是很多木头，这边这个枯枝啊，这个蚂蚁窝的枯枝，这个都可以烤，下次都可以来烤肉，都可以用。啊，有一点比较重要的一点就是这一棵桑树，这棵不是重点，重点是这一棵，一长桑树。哦，今天这个都还没有，今天是2月23号，我记得这个野生的桑树大概就是清明节3月底4月就可以吃了，这几丛拢是，所以3月底到4月初还要再来一次，这整棵桑葚就应该就成熟了。来，搁挂一支茶在家，规四个拢茶。这而且这棵桑葚不高，都可以采得到。啊，那里也有，那里也有，有好几棵啦。不过其他的好像没什么长，只有这棵有长。是这个鱿鱼头，没有吃过。哎，这么多，我以为只有几个。哇，没有了，六个，还有安格斯牛小排。哎呀，哇哇哇哇，靠呀！大家赶快烤一烤啊！哇，准备超雷达！哇靠靠，超雷达！第一次烤鱿鱼，想不到这么快啊！哇一勒勒，准备超雷达！还是先顾好牛排，风实在是太不行了，我躲哪里它就吹哪里，我准备冻袂掉。哇，这个鱿鱼又不好顾。先把鱿鱼烤熟比较实在，不然哦，我比较昏死啊，哇，我快冻袂掉。牛排好了，吱吱叫了，吱吱叫，哎呦呦呦呦，哇、哦，鱿鱼也好了啦，鱿鱼青青菜菜的话，凶我了。哎，哇好哇！啊啊，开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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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从来到现在都在飘毛毛雨，实在是有点受不了。先吃这个鱿鱼头啊，鱿鱼头第一次买。这应该很容易就熟了吧，看起来是有熟的。还蛮好吃的鱿鱼头啊，第一次烤还蛮好吃的，下次还可以考虑一下。而且它很快就熟了，然后脆脆的，加上鱿鱼头好像39块，六个吧，六个小小的，下次买整只来烤应该也很好吃。排的骨头好小一个，有没有？全部都是肉，不炸就碎了。今天烤的蛮熟的，全熟了。我这个品牌的还没吃过，我吃看看。我忘记撒胡椒盐，没味道。毛毛雨下的真是的，跟上次一模一样。石头都不会湿，然后身体也不会湿，
就是一直很细很细那种鱼，钓人鱼很烦的那种。